这个老人刚刚去世，就被亲孙女放进了冰箱。因为孙女想要继续领取外婆的退休金，所以不能让人知道老人去世了。而储存尸体的最好方式就是冷冻。为了掩人耳目，孙女还在外婆身上盖满了食物。其实她原本并不想这样做，但女孩跟闺蜜合开了一间画廊。由于缺少发现美的眼睛，画廊一直在赔本经营。外婆活着的时候一直用退休金接济她，才能让画廊维持下去。女孩发现外婆去世的时候非常伤心，闺蜜却说没了外婆的退休金，她们恐怕只有破产一条路了。于是提出隐瞒外婆去世的消息。这时一只苍蝇落到了外婆手上，40度的高温天气，没几天外婆就得长虫子，几人只能把外婆搬进了冰箱。本以为这样就能瞒天过海，可退休金刚领几个月，就引起了相关部门的警觉。每次老人的养老金一到账，立即就被转给了他孙女。大壮决定上门走访一下，得知对方是为了退休金的事，女孩瞬间慌了。如果自己的所作所为被发现，怕是要把牢底坐穿。她强装镇定的端茶招待对方，其实已经抖成了帕金森，甚至太过紧张，把水洒了大壮一身。好在大壮并没有计较，也没发现什么异常，急着回去换衣服就走了。可经过这件事，女孩实在不敢继续冒险，赶紧叫闺蜜一起把外婆搬出来，打算把外婆下葬。但外婆被冻的时间太长，早就冻成了老冰棍，没有个1天1夜怕是化不开。几人边打牌边等着外婆融化。这时敲门声再次响了起来，女孩把亲外婆放进了冰箱，只为继续领外婆的高额退休金。但退休金没领几个月，就引起了相关部门的注意，上门走访查看情况。女孩害怕被发现，赶紧把外婆的尸体搬出来，打算安排下葬。可外婆已经被冻成了老冰棍，他们只能耐心等待外婆解冻。谁知这时敲门声又响了，打开门一看，心瞬间就慌了，竟然是上次来的大壮。完了，这次躲不过了。就在女孩提心吊胆的时候，闺蜜们却早把外婆打扮好了，假装成陪他们打牌的样子。大壮看见了外婆，礼貌地想上前打招呼，吓得女孩赶紧把她推上楼，还使出了美人计分散大壮的注意。为了让大壮快点离开，女孩便提出跟大壮出去约会，美女相邀，大壮自然不能拒绝。两人一起出了家门，闺蜜则趁机把外婆放回了冰箱。本以为这次能糊弄过去了，谁知约完会，大壮非要送女孩回家。更倒霉的是，回到家里就停电了。女孩转身去找蜡烛，这时大壮有些口渴，打开冰箱想找个冰棍吃。女孩看到这一幕差点吓尿，外婆还在冰箱里呢。她一个箭步冲上去关上冰箱门，好说歹说把大壮打发走了。原以为事情到此为止，只要找个时间把外婆下葬就好。可这时另一个不速之客找上了门，这次来的是个老头。老头自称是外婆的好友，已经在门外蹲守几天了，却始终不见外婆的踪影。如果再见不到外婆，他就要报警了。这可怎么办？闺蜜提出把女孩打扮成外婆，女孩把外婆放进了冰箱里，冻了好几天才把外婆搬出来解冻。可这时外婆已经被冻成了冰棍。就在他们等待解冻的关键时刻，外婆的老朋友出现了，并且威胁说再见不到外婆就报警。无奈之下，女孩只能自己化妆，打扮成外婆的样子。老友上门的时候，女孩头也不敢抬，支支吾吾地打发他走。谁知老头根本不是来找他叙旧，而是来找外婆当老伴的。女孩灵机一动，假装羞恼地把老头赶出了家门。虽然再次逃过一劫，但女孩是真的不敢冒险了，决定把外婆转移到别的地方。于是跟闺蜜一起把外婆包好，用轮椅推到了货车上。但霉运远远没有结束，半路他们遇到了警方抽查，几人的心瞬间比外婆都凉。本以为这次在劫难逃，可车门打开，里面的外婆却不见了。原来外婆自己坐着轮椅跑路了。就在他们过减速带的时候，货车的一个剧烈颠簸，让外婆冲破车门跑了出去，恰好被不死心的老友看到，立即追了上去。但一路下坡，轮椅跑得飞快，直冲到荒郊野外才停下。老头热情地呼唤着外婆的名字，可惜没有回应。走上前一看，才发现外婆没了呼吸。老头立即掏出手机想叫救护车，可由于刚跑了那么远的路，加上心情大起大落，直接心脏病发猝死了。女孩满心疑惑地回到家，却发现外婆竟然出现在床上。这时大壮出现了。原来大壮早就知道女孩做的一切，但他看见女孩的第一眼就深深爱上了这个漂亮的姑娘，所以并没有揭穿。之后两人为外婆举办了葬礼，过上了没羞没臊的幸福生活。